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双味奶酪棒。这里边有2个颜色，先吃白色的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这个造型软糖，把它打开，里面是各种造型的软糖，这个是石榴、香蕉、山竹，山竹最有营养了，是不是？汉堡串。奶茶瓶，果酪棒，大鲨鱼。里面是巧克力豆，我们今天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小猫咪软糖，公主奶酪棒，果酪棒。